建刚，开始是央视综合频道晚间新闻的主播，2003年加盟新闻频道，专播整点新闻。他的长相跟他的播音一样很平淡，没有明显的缺点，也没有让人印象深刻的特点。传闻他播音时不化妆，但可能性不大，上电视出镜的男主播都会打粉底，何况还是女主播。而且真正的素颜与电视上差别还是有的，现已退居二线，是为新闻配音了。二正力1974年生于黑龙江齐齐哈尔，1997年在黑龙江电视台主持过新闻夜航栏目，做过电台 DJ。 2002年10月加入央视新闻频道，在朝闻天下、新闻社区、午夜新闻、午夜聚焦等都能看到他的身影。刚来央视时，正力的播报有种邻家女孩的亲切感，正力卸了妆区别最大，女神秒变路人的感觉，主要是眼睛缩小一倍，脸部线条没那么明显了。三，贺红梅1968年出生于河北秦皇岛，1990年加入央视新闻中心，1995到1997年间播过新闻联播。2010年贺红梅开始主持新闻30分，同时担任午夜新闻主播与新闻联播的配音。日记，贺红梅采用说而不是播的方式，是他独特的风格。他卸了妆，区别眼睛和鼻子变化大，没有带妆那么有神采。四，王银吉1991年出生于江苏兴化，2011年在云南卫视主播新鲜看担任主播，2012年在江苏电视台有一说一节目任实习记者，2013年加入央视新闻频道，先后任新闻直播间24小时、朝闻天下主播，同时2015年起主持 CCTV 三文化十分至今，气质出众，因长相与刘亦菲有几分相像，被网友称赞为小刘亦菲，年轻就是资本。他卸了妆，皮肤很好，五官区别不大。五，毛晓峰2001年加入央视新闻频道至今，曾经播过亚洲报道、新闻早吧、00媒体广场、朝闻天下、新闻三十分，现任新闻直播间、午夜新闻主播。毛晓峰生性乐观，在美女如云的央视外表并不突出，但他用真诚赢得观众喜爱。毛晓峰卸了妆，眼睛区别最大，脸大了一倍，但是五官还是不错的。六，张伟秋浙江省台州人，1994年6月调入央视东方时空焦点访谈等节目任编导、记者、主持人，2002年开始在新闻三十分栏目任主播，还主持每周质量报告、新闻直播间、朝闻天下、法治在线等栏目。张伟秋播新闻时，脸上自始至终挂着的微笑，亲切的犹如一位大姐姐。她卸了妆挺好看的，主要在于本身就是双眼皮大眼睛，不化妆也一样好看。七，欧阳夏丹1977出生于广西桂林，1999年起在上海电视台播过新闻4年，2003年进入央视经济频道主持第一时间，2009年加盟央视新闻频道主持共同关注，2011年开始主播新闻联播至今。欧阳夏丹的形象端庄，主持风格轻松自然，待人特别亲和，给人如沐春风的感觉。他卸了妆，眼睛小了一倍，其他区别不大，皮肤也可以。八，梁艳1972年出生，来自山东济南，1995年进入央视，在新闻三十分任主播9年，2009年4月公派出国留学1年，2010年开始主持新闻直播间，2015年11月起兼任 CCTV 三文化十分栏目主持人。梁艳的播报风格亲切大方，真诚平和，深得观众的喜爱，但是临场反应差了点，不适合与嘉宾直接连线访谈。他的鼻子很挺，又是双眼皮大眼睛，卸了妆基本没有变化。